好色亡国。魏国有一位国君叫魏义公，西元前668-661，他很喜欢养鹤，每只鹤都有新凤，有的跟大臣一样，有的和小官一样。每次魏义公出外，他的鹤都用车子载着跟在两旁，号称鹤将军。不但养鹤的人有很高的薪水，而且大量征收百姓的粮食给鹤吃。当时北方有一种野蛮民族，族叫狄人，武功强盛，能够不用马鞍在飞奔的马上射箭。狄人强大，就想侵略别的国家。魏国的大臣时常劝告魏义公要关心人民的生活，并训练军队，以防敌人的侵略。可是魏义公不听，仍然一天到晚养他的鹤。西元前66年的12月，魏义公又载着鹤去旅行，忽然听到大臣的报告，说敌人的军队已经打来了。魏义公大吃一惊，就立刻集合军队准备和敌人打仗，但是大家都逃走了，不肯和敌人作战。魏义公就派人去捉逃兵回来，问他们为什么不愿和敌人作战。大家都说，请国君用鹤去抵抗敌人好了。魏义公说，鹤怎么能够和敌人打仗呢？大家说，鹤既然不能打仗，是没用的东西，而您却丢弃有用的百姓不顾，而专养无用的鹤，所以大家不愿作战。魏义公只好将所有的鹤都放走，可是大家已经没有士气打仗了。最后魏义公终于被敌人杀死，魏国也灭亡了。等到敌人退兵后，魏国的老百姓拥护公子身为魏国国君，是魏魏代公。